第一，今天天气不好，要下雨了。第二，家豪，你来帮妈妈做家务好吗？第三，有空的时候你们喜欢做什么？第四，卡里喜欢运动，他喜欢打篮球、游泳和跑步。第五，美房毕业以后想当医生，也想当家师。第六，这里什么东西最好吃？第七，咖喱面和叉龟条有点热。第八，这些食物一共35块钱。第九，我很饿了，我们去夜市买东西吃吧。第十，我还想买汉堡包和炸鸡，你呢？第11，林先生要喝一杯少糖的热奶茶。第12，这些饮料一共17块60仙。第13，今天天气很热，我们去喝点饮料吧。第14，服务员给我一杯冰块吃。第15，小贩中心的绿茶比快餐店的甜。